这段影片的上传者是一个建筑工地的安保人员。一天深夜，当他在工地的监控室值班时，从监视器上看到了一件令他极为纳闷的事情。现在就让我们来听听他的讲述。So I work security at this construction site, right? We got all the trucks. We got these rail things right here. There you go. One of these. These things are heavy. Fucking, like you gotta really fucking push it to move it. Just a little backstory. It was a construction worker that he needed help pushing one of these. He says a guy came up to him, another worker, and he says, I got you. Just guide me and I'll push it for you. So I said, okay, cool. So he was guiding him. He kept telling him, back it up, back it up, back it up. And he was pushing it. When they were done, he went around the reel to tell him thank you. And he says that he was gone.从监视画面来看，当时所发生的事情的确如同这名安保人员所描述的那样，有些诡异且难以想象。画面中我们只能看到一名工人，但从这名工人所表现出的行为举止来看，在他的意识中和眼前似乎真的有一个帮助他推动滚轮的同事，只不过这个人却在他想要表示感谢时诡异地消失了。而根据这名安保人员在事后进行了解，得知在5年前曾有一名工人因意外丧生在了这个工地。那么有没有可能，当晚帮助画面中的这个工人推动滚轮的，就是5年前意外丧生的工人的鬼魂呢？交给各位看官决定。这段影片的上传者在一天午后准备洗碗时，突然遭遇了诡异的不明现象，于是他赶紧打开手机，摄录下了接下来这段画面。Hello? Hello? Can you do it again? Oh, man.Bro, you just spilt water all over my floor, dude. Are you serious? 可以看到，拍摄者正在与某种看不见的事物进行交流，而就在他提出要求后不久，放在灶台上的水杯竟然诡异地翻倒了。如果这段影片并不是伪造的，那很显然在拍摄者的厨房中存在着一个未知的事物。各位，如果你也是一位独居人士，那么你希望在你的家里也存在着这样一个看不见的事物陪伴着你吗？这一段影片的拍摄者在晨跑时路过了一个公共卫生间，而就在这时，从卫生间里传来了女人的紧急呼救声。拍摄者没有犹豫，立刻冲进去想要展开帮助，可结果却发现What the? Bro. Yo,
There's nobody in here. Yo!可以看到，女人的呼救声的确是从这个男卫生间里传来的。可当拍摄者进入卫生间搜寻，却没有在这里发现任何人，而刚才的呼救声也戛然而止。各位，这看起来的确是一件非常诡异的事。女人的呼救声明明是那么的急迫，可在这里却又看不到任何人影。这到底是一起灵异事件，还是平行时空发生了短暂的错乱呢？一切由各位看官裁决。一位灵异探险者在一个雷电之夜探险了一处位于城郊的废弃房屋，不知该说是他的运气好还是不好，在他刚抵达不久，这里就早已有诡异的事物在监视着他的一举一动了。Siyah bir varlıkmışsın. Yani şeytani. La ilahe illallah Muhammedun Resulullah. Öz bir kelime etli la iddamat mişeyri mahalak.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La ilahe illallah. Nasıl bir şimşek çaktı arkadaşlar? Dışarı çıktım. 可以看到，就在一击闪电短暂照亮漆黑的大地之时，有一个诡异的黑影正站在老屋的门前盯视着探险者。这个身影全身漆黑，甚至就连闪电的亮光都照射不出他的身形面貌，就仿佛他是来自于地狱的恶魔，能够吞噬一切光亮。各位，这会是恐怖的暗影人吗？连光线都能吸收，这是否意味着他根本就不属于我们这个时空呢？请留言给出你的判断。这段影片的拍摄者非常喜欢在夜晚开着快艇出海，这让他有一种被黑暗海洋包裹的神秘畅快感。但在最近的一天夜晚，当他再次驾驶着他的快艇出海时，却遭遇了一个恐怖未知生物的追击。请各位观看。可以看到，有一个双眸闪着恐怖光芒的生物正在对快艇紧追不舍。不知是否为夜间的关系，这个生物的肤色呈现出漆黑如墨的状态，完全分辨不出它的具体外貌，只能看得出它那长条形的身躯在海水中窜动。拍摄者自称算得上一个海洋爱好者，但他却根本分辨不出追击他的到底是什么动物，又或者这根本就是一只恐怖的海怪。各位，以你们的慧眼来看，这到底又是一个什么生物呢？难道它真的是我们人类未知的海洋怪物吗？由你们判断。好了，各位，如果本频道还能稍稍入您法眼，那么请务必订阅本频道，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下期的精彩了。让我们在下期影片再会，祝您愉快。